这里是 HSK 标准课程第1集的阅读音频นี้เป็นเสียงอ่านบทเรียนหลักสูตรมาตรฐาน HSK โดยข้าพเจ้าเปาเทพวงศ์第13课他在学做中国菜呢生词1为2也3学习4上午5睡觉6电视7喜欢8给9打电话108课文1喂，你在做什么？我在看书呢。大卫也在看书吗？他没看书，他在学做中国菜呢。课文2昨天上午你在做什么？我在睡觉呢，你呢？我在家看电视呢，你喜欢看电视吗？我不喜欢看电视，我喜欢看电影。课文3在学校办公室82304155这是李老师的电话吗？不是，他的电话是82304156。好，我现在给他打电话。他在工作呢，你下午打吧。